今集嘅主题喺十八世纪嗰阵已经出现，好多人 BB 仔嗰阵已经接触过，好多人去旅行嗰阵有机会接触到，甚至乎你嘅宠物猫猫狗狗都有份。俾三秒时间，大家估下今集讲啲乜嘢？三、二、一，冇错，答案就系疫苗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hnnie， Pfizer 的 Senior Medical Affairs Advisor。 讲起疫苗，大家可能只会想起新冠疫苗，但其实由1796年第一支疫苗面世开始，我们已经有不同的疫苗去应对超过30种不同的疾病，例如大家小时候会打的卡介苗，每年会打的流感疫苗，去某些地区之前会打的黄热病疫苗，还有日本脑炎疫苗等等。不过讲到疫苗的威力呢，就不得不提天花疫苗了。天花肆虐了超过3000年，夺去过几亿人的生命，就连莫扎特和前美国总统林肯都中过招，可以说令人闻风丧胆。好彩直到1976年，有一位英国医生发明了世界上第一支疫苗，配合埋世卫发起的全球合作疫苗接种计划，终于在1979年将天花彻底根除。今集讲这些，我会首先同大家拆解一些常见的疫苗迷思，还有什么人是不适合接种疫苗的。讲完天花这个例子，可能你就会想，是不是有一种疾病在某个地区消失了就不需要再接种那种疫苗呢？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不妨看看另一种疾病，小儿麻痹。时间翻翻去1988年，当时每年全球仲有35万宗小儿麻痹症病例，直到后来有超过25亿个小朋友接种了小儿麻痹疫苗，个案数目先显著下降。去到2017年，只系得翻两个国家，总共有22个病例。至于我哋香港，最后一宗脊髓灰质炎野猪病毒引致嘅本土性小儿麻痹症个案，发生喺1983年，之后就再冇出现过由呢只病毒引起嘅小儿麻痹症个案啦。不过大家如果早排睇新闻，就会留意到加沙卫生部早前确认出现了20年嚟首宗小儿麻痹症，而那位10个月大的 BB 是从未接种小儿麻痹症疫苗的。正正是因为其他地方仍有小儿麻痹的个案，如果这只病毒重新传入香港，未打疫苗的人就会有较高的感染风险了。其实成日都有人问，如果感染了病毒之后，是不是就已经会有抗体呢？而那个抗体是不是又比起疫苗提供的免疫力更加犀利呢？如果是这样，还需不需要再打疫苗？虽然感染了细菌病毒之后，我们的免疫系统的确是有可能会产生出抗体，但是这些抗体会随着时间慢慢减弱。再者，一种病原体可能有不同的种类。以肺炎链球菌为例，至今科学家已经发现了超过100种。医学上我们用血清型去区分，但是就算感染了其中一种血清型，都不代表着你会对着其他血清型有免疫力。更重要的是，在你獲得免疫力之前，首先你是要感染和发病，但其实很多病都是有很严重的后果的。例如刚刚提到的小儿麻痹症，到现在为止都没有有效的方法去医这个病，严重的话还可以导致永久伤残甚至是死亡。所以说这种自然感染的风险是远远大过接种疫苗的风险的。疫苗来讲呢，其实只有极少数的人是不适合接种的。第一种呢，就是曾经接种过某一款的疫苗而出现了严重的过敏反应，那就有可能不适合再接种那一种疫苗的啦。而第二种呢，就是对疫苗入面的成分曾经出现过严重过敏的人士。第三，因为某些健康状况，例如接受癌症治疗的病人，都有可能不适合接种某些疫苗的。至于孕妇，很多人以为他们是不适合接种疫苗的，但其实很多种疫苗他们都是打得的，例如拜日咳、某些流感疫苗，还有最近推出的某一只 RSV 疫苗，如果孕妇接种了就可以保护到肚里面的 BB。 如果你免疫力很劲，不是一些高危的人士，那又需不需要打疫苗呢？或者大家有听过一个 concept 叫做群体保护，意思就是说只要有足够多的人接种疫苗，这只病就难啲在社区里面传播下去。所以你打疫苗不单止只是保护你自己，亦都是保护你身边的人。如果你不确定你自己或者你家人适不适合接种疫苗，当然要寻求专业人士例如医生的意见。今集和大家拆解了一些常见的疫苗迷思，还有有些什么人不适合接种疫苗。下一集讲这些，我会和大家讲下一个比较有争议性的话题，就是疫苗的安全性和疫苗究竟是怎样发挥作用的呢？所以记得 like, share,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, 按钟仔，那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新片的通知啦。下集再见，拜拜。